从用户角度，与市场主流安卓不兼容是一个不利的改变，对华为手机的销售不利。华为肯定很清楚这个情况，但继续兼容 ，APP 开发商肯定不愿意多花时间和成本将应用移植到鸿蒙上，反正不移植并没有损失。华为也很清楚这个情况，鸿蒙版的应用生态，在这种情况下没机会同安卓和苹果鼎足而立，因此华为必然在某一个发展节点需要切断鸿蒙和安卓的兼容，否则永远处于在运行假安卓的状态中。估计这个节点的确定，华为会同中国当局深入商量。当局的考虑是华为突破 5G 技术，在市场上被美国制裁后王者归来的那一刻，只要华为做到同三星苹果在技术上平起平坐，无需超越，当局大概会认为出手帮华为也是帮中国自己的时机已到，因此猜想当局会很快在某个节点，以国家安全的理由可能比美国禁华为更加有实质根据，首先要求中央和地方政府人员、公家和私人甚至家人手机必须采用鸿蒙。其他国产手机厂家既会在这种威逼利诱之下，几乎必然会迅速推出安装鸿蒙版的手机。国家接着会要求全国国企单位也需要这样做，再接下来要求大型私企，尤其是高科技私企必须使用鸿蒙。再接下来建议金砖、一带一路、上合、友好国家和香港、澳门的政府也这样做，杜绝被美国监听的最大渠道。以中国的体量，以政府之力推动下，鸿蒙会在短期内用户超过10亿甚至20亿，应用开发商很难不下决心移植鸿蒙版的应用软件，甚至会有一些专为鸿蒙开发的应用，比方北斗应用软件。华为日前在公布新版鸿蒙时切断兼容安卓，当时看来有点耐人寻味，过于激进，有点自绝于市场的样子。现在看来情况开始比较清晰了。